专业歌手砸网红歌手饭碗的神级翻唱。第32位，萨顶顶海底。我的天哪，萨顶顶这海妖附体的声音感觉仙气飘飘，如果原唱听了让人绝望，凤凰传奇听了让人充满希望，那这一版听了就是探索海底神秘世界，令人心驰神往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三个版本都听过了，你们最喜欢哪一个版本呢？原唱。散落的月光穿过黑云，躲不着人群，铺成大海的云。翻唱。你喜欢海风咸咸的气息，吹进蓝蓝的手心，你说苦涩的泪水应该洒进海里，你问我明天飘向哪里，生命何时凋零，苦难能否